上就等等的一万字。故事的开端是一场少女心事，年少时的喜欢就是来得很突然，可能就是某一天一束光打到了那个男生的身上，而雨生就正好遇到了那一瞬间。高三填志愿的时候，雨生他本以为男主会去深圳，于是他将自己所有的志愿都改到了深圳那边的大学。当他如愿被深圳大学录取之后，他才得知原来男生去往了另外一所城市上学。这一次他努力了，但他还是错过了。大学4年，他有了新的生活、新的朋友，他没有刻意去留意男生的消息，但很幸运的就是他在一场同学聚会上又遇到了年少时喜欢的那个男生。也正是因为这场聚会，男生也留意到了雨生。大学毕业之后，两个人都留在了深圳工作，慢慢的联系变得越来越多。男生主动追求了雨生，顺理成章的两个人走到了一起。后来，男生在工作上遇到了危机，是雨生拿出自己所有的积蓄和男生一起共度难关。那个时候他们什么都没有，可是雨生还依然决定了选择嫁给男生，因为他那个时候觉得自己很幸福。故事进行到这里，就是一场爱恋成真的故事，但生活还是要继续。后来呢，他们婚后不久，雨生他因为公司的原因被裁员了。他回到家发现男生也在家里，原来是男生在没有和自己有任何商量的情况下去选择离职。那个时候就是他们婚姻裂缝的开始。男生离职之后选择创业，事业上慢慢有了起色，工作上变得越来越忙，生活的琐碎慢慢磨灭了他们曾经的美好。每次雨生想要开口诉说自己心事的时候，就直接被男生打断，因为工作太忙了，实在是太忙了。他们一个人想要飞得更高，一个人呢想要安安稳稳的生活。后来雨生他决定回到老家继续工作生活，而男生呢也决定继续留在深圳继续打拼。他们都没有办法说服对方，所以他们选择离婚。那个时候他们从民政局出来的时候，雨生还向男主告别自己曾经用尽力气去爱的那个少年，他曾经喜欢那个人啊，永远的留在了那个夏天。飞鸟与日不同路，从此山海不相逢。